视频中，把小姐姐推倒，保护小姐姐不被车撞到的狗狗叫多米。它聪明可爱，看到车子在溜车，会立马捡起小石头放到车底下。它也懂得知恩图报，在路上小姐姐给它吃了一口面包，它就会在小姐姐有危险的时候立马上前推开坏人，并汪汪大叫吓走它。它也非常善良，在路上看到有小姐姐晕倒了，它会立马把水给她喝，并拍拍小姐姐的后背。它也非常贪吃，主人刚下的泡面一转头就被它吞到嘴巴里，幸好主人机智偷拍了它。这么活泼可爱的多米，记得点个收藏，不然下次就找不到咯。